Hello，大家好，非常高兴又和大家在这里见面了。那我们今天的讲座呢，主要是有以下几个主题。首先，我还是会为大家大概的介绍一下我们加州系统里面的总共有10个校区，然后会为大家对于今年就是2021年秋季入学的一个录取数据进行一个详细的分析，看一看我们今年的录取到底都有哪些变化。然后接下来，那么针对我们今年即将申请的学生，那今年的申请就是这个加州大学都有哪些注意事项呢？那加州大学有什么重要的更新？这个我都是会为大家详细的解析的。最后，那么对于我们这个比较 ambitious 的学生，那我们怎么来进行我们的这个申请，才能够提高我们对于冲刺 selective UC campuses 的这个概率？OK，首先我们还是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 UC 校区。OK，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哈，这里其实总共是有9个校区啊。那么为什么刚刚说是10个呢？因为还有一个 UCSF，那么这个学校呢，它只有这个 medical school，是没有 undergraduate，这个本科的大学的。所以那么我们针对就是 college students 来讲，那么 UC 就是有这么9个校区。那大家可以大概的看一下这9个校区他们的一个排名的情况。那么通常来讲呢，我们可能会把这个 UC 分成3个 tier 吧，就是竞争最激烈的、最难入的，然后当然也是就是最。名声最响的，那么当然是我们的LA 和 Berkeley 这2个校区，那么也是排名最高的。那接下来呢，像第二个 tier 里面，像 UC Santa Barbara、UC San Diego、UC Irvine、UC Davis，那么这4个来讲的话，通常就是会把它看成一组是一个 tier，因为我们可以从他们的排名也可以看得出来，这几个其实都是处于这个30到排名到40这个区间的，那么可能大家传统的印象当中会觉得就是 UC San Diego 是可能名声更响一些因为确实 UC San Diego 呢，它一个就是说它在这个 engineering 包括像medicine 包括像就是 business 这方面，尤其是研究生阶段的这个科研其实 San Diego 是非常强的。然后那可能对于就是说特别是一些可能有海外背景的家长或者对于咱们新移民的家长来说，可能大家了解的就是对这个 San Diego 可能印象比较深刻。但实际上其实我们通过看这个排名可以看出Santa Barbara 那现在已经是冲到前面去了。但是呢，就说不管它这个排名每年怎么变化，基本上就说这四个 UC Campus 来讲的话，是 group 在一起的。那么相对除了这个 Santa Barbara，除了这个 San Diego 之外呢，像 Irvine，那么 Irvine 呢，一般来讲，它就是它的这个商科是比较出众的，而且就是地理位置也非常不错，在南加那边，然后是在一个很好的一个区校园也非常的高大上所以 Irvine 呢是针对这种想学商科的学生想去南加的学生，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那么，当然，他的其他的专业他的 social science，他的这个 engineering，他的 medicine 这些都是非常强的。Davis 就是在我们北加这边了我们这边右边有一个小地图那么 Davis 呢是靠近 Sacramento，那开车到湾区的话1个多小时，其实也不是很远。那 Davis 它本身呢，就是说，这个学校它是在一个 college town 里面，然后是比较安静的，环境也非常优美学校这个校园当中有一条河，然后有很多的绿道是也是非常非常漂亮的，而且离湾区又非常的近，所以这四个我们通常是把它们归为一个second tier。那么接下来的第三个 tier 呢，就是我们的 Riverside、Santa Cruz 和 UC Merced 这3个校区。那 Santa Cruz 呢，前几年来讲，一般来讲都是大家的印象是会更好一些的，因为确实也是之前它的排名都是在70左右。那么因为只、就是。现在这个 US News 它改变了它的排名的这个计算方式它加了一些就是这个graduation 的一些数据包括student loan 就是有多少学生 in debt，就是我毕业了，但是我负就负学生的这个负债情况，就把这些东西考虑进去，然后有一些就是这种 social mobility 就是这种低收入家庭first generation student，就这些数据考虑进去之后呢，这个 Santa Cruz 它就跌到了排名。90多，
那么实际上就说，其实学校是不是马上就变成了一个特别不好的学校呢？当然，我个人认为，就是说，其实它的教学质量啊，它的专业的这个提供啊，其实是没有变化的，不会因着它这个排名有太大的变化。Riverside、Merced，那 Merced 这几年上升的非常快啊，本来是没有排名的，因为它很新，但是这几年也是越做越好，现在已经进入到前100了。然后Riverside 呢，这个学校它的 business 很强，然后它的这个engineering 也是工程啊也是很强的。所以除了我们这个 national 啊的综合排名之外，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还有本科的这个商科排名和本科的这个工程学院的排名，大家可以看一下 UC 这九个校区的这几个排名情况。OK，那么给大家大概的就是介绍了一下我们 UC 这九个校区，然后大家有一个大概的了解，包括他们的这个地理位置的分布之后，那我们就要来看一下今年，就是针对2021年秋季，入学的这一波学生的一个申请情况。以下呢是我为大家就是今年总体的一个申请情况进行的一个总结。那我们的这个数据都是来自于 UC 的一个官网的直接数据。那么首先来讲，从申请人数方面来看。那今年的学生人数上涨的情况是非常非常恐怖的，之前就是前一年2020年是17万，那么今年直接超过了20万啊，这仅仅是针对新生，那么在这个整个申请人数的就是这个涨幅来看的话，基本上是增长了将近20%啊，所以当然这个也是跟疫情啊，然后包括不需要 SAT 了呀，就包括就说，因为疫情带来的申请的不确定性，这些都有原因。那么涨幅是基本上就是整个 UC 系统是达到涨幅将近20%。那么除了这个整体的，就是这个这个涨幅之外，所有每一个校区的这个申请人数都在涨。只有一个 exception，就是 UC Santa Cruz，它的国际学生的申请人数下降了将近1000人，就下降了将近就是10%、10%几，只有那么一个 exception，其他所有的校区，不管是加州的学生、外州学生、国际学生的申请都全面上涨，哪怕是在去年就是这个断航啊各种的情况下，仍然挡不住大家对申请 UC 的这个热情，这个申请人数里面，那我们知道有这个加州本地的学生，然后有这个加州以外的美国地区的学生，然后还有国际学生。那么在这三类申请人当中，那涨幅最大的是外州的是外州的申请人。那外州的申请人的涨幅非常非常的可怕，从就是这个就最低的 Berkeley 都涨了43%。到这个 UC Merced，就是外州都涨了84%，所以这个涨幅是相当的可观的。当然，就说这个跟UC 的这个，我相信是和他们的这个 promotion 和他们的 marketing outreach 这些 effort 也是分不开的。那么除了这个外州的涨幅最大之外，那其次就是咱们 UC 申请人的涨幅也是非常大的。那么，在这个 UC 的，这个加州本地学生的涨幅里面，当然就是属UC Berkeley 和 UCLA 的涨幅是最大的，就是两个校区达到了百分，涨幅达到了24%。那么最后才是国际学生的涨幅，但是总体情况都是，每一个学校的申请都在往上涨。那么申请往上涨了，那录取的情况如何呢？总体来看的话，录取的人数，这个外州的录取学生的人数是疯狂上涨的。那么针对加州和国际学生的这个录取人数，那就涨跌不一了。那么针对外州学生的这个录取人数之外，就是除了 UCLA，实际上是出现了小幅的下跌少比头一年少录了124个学生，这个外州学生。那么其他所有的就是，校区的这个外州学生的录取都是疯狂的上涨，从最少的这个 Santa Barbara 涨了将近5%，到 UC Merced 涨了翻了一倍，
所以这个对外州学生的这个录取是非常非常非常疯狂的。这也让我觉得就说这个，对吧？咱们这个加州的学校啊，那为什么录取这么多外州的学生？那么外州学生涨得很疯狂，那么咱们加州的学生录取情况怎么样呢？那实际上加州，针对加州的学生来说，是涨跌不一的。九个校区里面，有五个校区是出现了录取，就是录取人数的下跌，就比头一年是有下跌的。UC Irvine、UCLA 是下跌了将近10%，UC San Diego、UC Santa Barbara、UC Santa Barbara 下跌了超过10%。然后还有 UC Santa Cruz 啊，这五个校区，咱们本地学生的录取人数是出现了下跌的，那么这里面呢，只有 Berkeley 啊 ，Berkeley 的这个录取人数稍微上涨了，大概这么3%。国际学生的这个录取人数，虽然像去年啊有这些疫情的影响啊，今年咱们的这个录取情况啊，实际上国际学生的录取啊，像针对 Berkeley 和 LA 是有这个上涨的。那么录取人数是这样子，那么录取率到底是怎么样呢？其实大家刚刚听了我就是在解析了这个申请人数和录取人数，其实大家做一个对比都能够想象到，对吧？录取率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情况？申请人数大幅疯狂的上涨，录取人数那么有涨有跌啊，加州是大部分都跌，那么录取率呢？不用说了。录取率针对咱们本州学生，就是加州学生来说 unfortunately 啊，非常惨，就是除了咱们的 UC Merced 实际上是这个录取率稍微上涨了一点点啊，从前一年的 99.3% 涨到了今年的 99.7% 啊，除了 UC Merced 之外，其余所有校区的录取率都全面下跌。那下跌的最惨的当然就是最好的那几个 UCLA、UC Berkeley、UC Santa Barbara、UC San Diego。那么针对外州学生来说那么我们知道外州学生他不是录取了很多人吗？对吧？可惜的是就是他录取的这个上涨幅度没有超过他申请的上涨幅度。所以咱们针对外州学生来说，其实他的录取率，尤其是针对咱们竞争比较激烈的几个校区 ,Berkeley 是有下降超过20%。UCLA 下降了超过30%。然后 UC Santa Barbara 也是下降了超过30%。所以这个是这个录取率来看。国际学生来讲的话尤其有跌。但基本上起伏不大，所以，反正就是听起来就是咱们加州，就是加州本地居民的这个录取情况是最惨的，那么除此之外，当然就说，作为咱们亚裔来讲的话，那这个数据也是我们比较关注的，没有办法，就是正如我们之前预测的一样，就是这个亚裔的这个录取率肯定是走低，然后是被打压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整个 UC 系统，去年啊 ，UC 放了一个大新闻，因为去年是头一年，这个西裔的学生啊 ，Hispanic 首次成为了这个 UC 录取的最大族裔啊，占了36%。那么去年的亚裔是占到35%，所以超过了那么一点点。所以西裔成了最大主义。今年是什么情况呢？没有办法，今年的这个 gap 拉得更大了。今年总体来讲，西裔的这个录取比例达到37%，那么亚裔继续下降到了34%，所以今年又拉开了2个百分点。那么针对每一个校区来说的话，Davis 和 Merced 亚裔的比例有所增加。其他所有的小区，亚裔的这个录取比例均比去年有所下降，所以就是，那么对于今年的这种情况哈，就是目前的这种趋势来讲，我个人来讲是，当然我们知道我们本地学生哈，咱们都是对吧，纳税人啊，都交给咱们政府了，但是没有办法，如果是作为这个亚裔的话，实际上，
现在是被就是被挤压的蛮厉害。那么以前来讲，如果说我们可以靠着这个 UC 来保底，那么今年也是非常的恐怖。那我身边的还不止一个啊，还不止一个朋友就是有听到明明是非常好的 GPA 啊，这个4.0的 GPA 最后就录了个 Merced 啊，甚至还有一个都没录到的。所以对于今年来讲的话，那么如果说我们只是想把宝压在 UC 身上，那我认为这个选择可能不是很安全。所以基本上，你像我头几年啊，可能学生觉得就是申请个两三个、三四个学校差不多了啊，那基本上 UC 也能保到了啊。今年没有少于8个的啊，而且就说你像 UC 是这种情况，那我们如果说有条件啊，或者说可以 qualify for financial aid 的家庭，那么其实我不妨建议，我们可以稍微的想一想啊，我还有什么其他的 option 啊？那加州也还有其他的学校，那么外州也有其他的学校，所以就是说把这个选校名单如何确认啊？而且就是我们看到这个第三个 tier 的这 UC 啊，和这个第二个 tier 的这个 UC 中间的这个差异是很大的哈，第三个直接掉到100名去了。Tier 2的那基本上是在30到40，对吧？这之间，那中间这么大的一个 gap，那我们是把它都全部放弃掉嘛，对吧？所以这个是针对今年趋势的一个我个人的一些想法和建议。这里的话也可以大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针对加州学生今年这个新生的一个录取率。那当然我们这个数据的话，就是因为咱们时间有限，篇幅也有限，没有办法一个一个的截给大家看，但是如果说大家感兴趣的话，那么都可以欢迎来和我们咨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 UCLA 特别特别恐怖啊，针对咱们加州本地的学生，这个录取率直接跌破10%，跌幅达到了26.7%。然后是这个 Berkeley，只有16%，不到17%的录取率。所以大家看到啊，所有的录取率全部下跌，除了 Mercer 从93.7上到这个99.7，Mercer 有所增加。OK，那么除了这个录取情况，我们还是要了解一下，到底现在就是说，哪些校区是我这里叫它最受欢迎的校区？那么当然，其实就是申请人数最多的校区。那我们来看针对新生整体来讲的话，排名前三的是咱们 UCLA 当之无愧保持这个最受欢迎校区很多年哈。今年的这个 UCLA 将近14万13万是13万9400人申请啊，14万申请人。然后排名第二的是 San Diego，今年的 Berkeley 今年非常 popular 啊，去年 Berkeley 没有进前三的啊，申请人少，可能因为这个，一个是学校当然也是比较难，二一个可能因为学校的地理位置吧，之前是没有挤进前三的啊，今年全部都挤进前三了，Berkeley 成为top three 最受欢迎的，之前是 Irvine，去年 Irvine 非常受欢迎。那么，针对我们加州本地学生来讲，仍然是 LA 啊。去年，前一年哈、啊、是 Irvine 是 Number One，UCLA 是 Number Two 啊。今年两个学校对调了一下，反正就是这两个学校就是反正最受咱们加州学生欢迎的。然后第三个是 San Diego。针对国际学生，那当然 UCLA、UC Berkeley 少不了，还有 UC San Diego 所以这三个校区通常来讲就是非常老牌的啊，在海外对于国际学生来说真的是 reputation 是非常的强。那么针对这些最受欢迎校区，那么它的这个录取率是什么情况呢？这里给大家稍微看一下数据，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你看针对咱们本州学生，像 Berkeley 来讲的话，针对加州学生的这个录取率只有不到17%，外州学生是14%，国际学生只有8.2%，是非常难的。所以相对来讲，虽然录取率反正都是下降吧，但是总体来讲呢，咱们本地学生还是稍微的
有那么一点点优势。那么像 UCLA 可能就没有什么优势了。UCLA 可能更欢迎外州学生一些啊，或者说是外州学生来讲，相对这个录取率稍微好看一点。但是针对本州学生和国际学生，都是录取率不到10%。San Diego 好一点，但是 unfortunately 啊，非常悲惨，是 San Diego 针对咱们本州学生的这个录取率是最低的，不到30%。那么针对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我们今年的这个 UC 申请有哪些重要的一些更新呢 ？OK， 首先，针对咱们准备申请2022年秋季入学的同学，或者说是现在马上要入读11年级和10年级的同学来讲。那么 SAT 和 ACT 是不作为录取和奖学金评估的这个因素的啊，所以是不看的。那么如果你提交了这个成绩的话，那么它可能会被用来就是给你做一些，你在入学了之后你的这个英文的一个 placement 的一个评估考量，但是在录取阶段是不被考虑在内的。然后接下来啊，因为我们的这个 SAT 不用了，所以我们之前啊就说这个 UC 它有一个 policy 叫这个 statewide index 啊，这个那它的这个评估方式也自然就调整了。那这个是一个什么东西呢？就是说之前是这个 statewide index 它的这个评估方式是会包括你的一个GPA， 还有你的一个 SAT 的一个成绩。那么综合来评估，如果你是在整个这个 California 哈，因为它是 statewide 嘛，如果你是，当然这个是针对咱们就是加州学生的哈，如果你是在整个加州的这个当年的申请人当中，通过这个 statewide index 你能够排到前9%的话，那么 UC 呢是答应说你一定就是会被确保会被录取啊， guaranteed admission。当然了，这个也有一个前提条件，就是 if space available， 所以其实这个通常来讲，对于咱们学生来讲，实际上没有太大的作用。但是因为今年就是说这个东西，因为 SAT 取消了，所以呢，那怎么办呢？这个 index 它就做出了调整。它是如何调整的呢？就是它的 GPA 仍然会考虑在内。那么除了 GPA 之外，他会把你9到12年级 A through G 课程的数量把它考虑进去。所以这里我想说的就是说，虽然这个 statewide index 实际上跟咱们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但是呢，其实我们可以从 UC 的这个变化可以看得出 UC 实际上他在评估的时候他看重的东西是什么，对吧？ GPA 就不说了，这肯定是很看重的。那么他现在把这个 A through G 的这个课程的数量加了进来，所以我一直就是，针对像我比如说9年级、10年级啊，之前的哈，就是今年不申请的这些学生呢，一直来讲，就是我们在规划的过程当中，我们都是很看重，就是你这个学术怎么规划的问题哈，因为我也发现，就和很多家长在交流的过程当中，就大家都知道 GPA， 然后也只知道 GPA。就是为了那个 GPA 好像高个 0.1 高个 0.2、在纠结半天。但是实际上其实 UC 在评估的时候它并不是只看 GPA 的，就是你这 GPA 只能说是你这个学术里面的一个方面。那么我们可以从这个 statewide index 这个调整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你上多少门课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对吧？包括你上了什么课这个都是非常重要的，包括你12年级上什么课是很重要的。好多学生跟我说啊，12年级不就是 suppose 就可以放松了吗 ？No 啊，就是你这12年级是要被考虑在内的啊。虽然不是考虑你的成绩，但是你的这些课程的安排啊是非常重要。那么除了这个 statewide index 的这个评估方式进行了调整之外，那么
随着我们的这个 SAT 也不用了， SAT 的这个 SAT2 哈，这 Subject Test 也取消了，所以 UC 另外的一个政策也直接取消了，就是 Admission by Examination。 那么大家可能对这个比较陌生，因为通常来讲的话，除非是很极端的就是这种情况下，比如说学生是 homeschool 啊，或者是因为其他原因，就是说他没有这个学校成绩单。那么其实 UC 之前是有这个 admission by examination 这样的一个政策，就是你可以通过考 SAT， 考一定数量的 SAT subject test 啊，也是可以，就是来 eligible 啊，可以来申请 UC 的，并不是说你一定会被录取，但是你可以申请。但是因为现在这考试也取消了，也不用了。所以这个政策也就取消了，没有，不再有这个政策了。OK， 最后一点就是，可能大家前不久，如果说大家有关注咱们的这个 newsletter 的话，应该是就是 UC 啊，前段时间有这个涨学费的这个风声，但是现在 UC 呢，它通过了一个叫这个tuition stability plan， 就是这个稳定学费的一个计划。所以好消息就是对于今年入学和目前已经入学的学生来讲，就是这个不会涨学费。那么这个学费是会被就是 locked in up to 六年就是基本上就是到你毕业都不会涨学费。明年入学的学生，2022年秋季入学的学生的这个 tuition rate 还是会和今年一样所以针对咱们目前的这个 senior 的这些学生和已经入读马上要入读的学生那么这个至少是一个比较安心的计划，之后会怎么样还不知道。但是这个是一个关于这个学费方面的一个消息和大家分享。OK， 那么接下来我们今年的这个 UC 应该如何申请呢？怎么样才能够就是最大化咱们的这个录取几率呢？那我这里首先和大家过一下这个 UC 它的一些重要的一些信息希望大家千万不要错过。那么8月1号 UC 的申请已经开放了。那么对于你像咱们已经在签约的学生我们之前是总共有七场这个关于大学申请的这个 workshop 那么都是手把手一步一步的带着学生来包括你的这个这个 UC 申请怎么填， Common App 怎么填，活动列表怎么写这个文书我们会 share 特别好的一些 sample 文书给大家一起来讨论分析包括你怎么样去选校，怎么样去访校这些都会讲到。所以那现在8月1号那我们也是跟着时间走的8月1号那么这个网申都开放了，所以我今天早上刚刚才完成了一个 workshop。 那么今天咱们讲的是这个 Common App 怎么样填一步一步手把手教着填那么下周六就是下个星期咱们几个老师每天就是会有轮流不同的时间，下个星期咱们就是讲这个 UC UC 的网申怎么样填今天看挺简单，今天这个 Common App 就整整两个小时就是带着学生每一步每一步所以这个是关于UC 申请开放，那么已经开放了。好，然后如果针对申请这个 financial aid 的这个同学家长十月一号这个 FAFSA 和 Calgrant 它的这个也就开放了，也就是说从十月一号开始你就可以开始填开始提。那么针对咱们的 UC 申请呢，也就是说虽然现在咱们申请已经开放了，但是就算你填完了你不能提交，你可以放在那儿。虽然咱们很多学生一开始填但是咱们还要一步一步的我们要每一个学生都会 one on one 的在一起过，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具体的一些漏洞一些错误怎么样来最大化的利用咱们的申请来展现自己。好，那所以填完了之后我们放在那儿，十一月一号最早可以开始提交，最晚当然就是十一月三十号这个 deadline 非常重要，十一月三十号千万不要错过。提交之后那么三月一号三月一号开始慢慢的就是会有一些录取通知出来那么如果你十月份十一月份十二月份一月份都还没有提交你的 financial aid application， 三月二号是 deadline， 一定要提交。
financial aid， 如果大家有这个需求，尽早的提交。然后3月31号之前，所有的通知会出完，5月1号是交定金的最后期限。那么对于入学的，就是已经拿到了 offer 了，那通常都会尽早确定了啊，因为你确定了还要选宿舍呀，宿舍都是先到先得的哈。但是5月1号是 deadline， 然后7月1号是你要向最终录取你准备要报到的这个学校提交官方成绩单。7月15号是提交官方的 AP 和 IB 的成绩到你要即将报到的这个学校。所以说到这里呢，那咱们 UC 在申请阶段是不需要提供官方成绩的，但是你需要有，像我们一起做 workshop， 我都跟每个学生打招呼，你把你的自己的成绩单带着啊，你不要觉得好像我都记得，你记不得啊，如果错填就会比较麻烦。那么针对 UC 来讲，所有的九个校区都是用一个申请，不用多填啊，非常的方便。打勾勾就好了，你要申请哪个校区你就打一个勾勾，那当然了，就是申请费是要分别给的哈。OK， 那 UC 的这个申请都有哪些的步骤呢？一个就是你的个人信息，然后就是你校区的专业啊，你这个专业怎么样填啊？那当然这个又是一个单独的一个 topic， 那可以讲很久了，我这里就不细说啊，给大家看一下啊 UC 的这个申请里面啊有哪些东西要填的，你的 academic history 啊，这个有的时候尤其是如果你在除了自己的本校之外有拿过其他的课呀，上过社区大学呀，或者是下校又有学分啊，那这个的话就会稍微复杂一些，你要想清楚啊怎么样去填。test scores， yeah， test scores， 那现在的话就是你还是可以填，还是它没有 disable 掉，你还是可以填。然后当然你的 AP 成绩啊这些都是可以填的，包括国际学生啊托福成绩都是还是会在还是有这个标化的这一个 section。然后 activities， 然后 scholarships programs， 这 scholarship 因为就是打勾勾，然后 personal insight questions， additional information， 然后最后是提交。那么在这么九个里面哈，哪些是就是说我们有空间来发展的呢？或者说是哪些对吧是最重要的呢？那首先我会认为一个是你的活动的描述，还有一个就是你的四篇文书，然后当然就是它最后还有一个 additional information 啊，这里还有500个字的这个空间啊，所以总共加起来的话大概4000-5000字，你们想一想，这么多的空间，我怎么样来把它，把它利用好？怎么来把它填满，对吧？怎么来把它最大化？首先哈，这个活动列表，其实 UC 哈 ，UC 是比较简单粗暴的啊，就是它没有让你说啊，你要，它也在强调，就是说，并不是一个作文比赛哈，不是说要看你。写的有用词多么漂亮啊，而是关键就是说你有没有说到点子上，这里面你有没有你的这个想法，你的思考，然后包括你看他的文书给四篇，然后这个活动列表总共有二十个空间里头，每一个活动啊，你这个你介绍这个活动有250个 character， 然后你描述你做的你在其中的这个角色有350个 character， 啊，是总共20个空间加起来大概2000字，和这个文书总共加起来1400字，四篇嘛，350字一篇，啊，加起来1400字，所以这个活动列表上面的字数比文书的这个字数还要多呢，啊，那我们怎么样来把它利用好，对吧？那2000字的空间给你。我就写500字，那可能这个或者说就是我可能描述觉得啊差不多写行了啊 last minute 才来填，这些都可能比较麻烦。然后刚刚我们有说到文书啊，对吧，文书就是仍然是8选4，每一篇350字，总共是1400字。那么这八个问题我会和大家大概过一下，
那这八个问题就是都是，都是同样重要的啊，就是没有说选哪一个题目比另外一个题目更好。那么当然就选题你要看那哪四个题目是最适合我的，对吧？是最能够展现我的这个个人特色、我的优势的啊。那么这个 UC 的这个文书，对吧？我刚刚说了，也不是作文比赛，不需要你的这个字写多漂亮。那到底什么重要呢？其实有的时候，像我在和学生这个建议的这个过程当中啊，我们建议过程，我们都是会，你不能够 lose 这个 big picture 啊，不是说钻进去一个字一个字抠，当然我们也会一个字一个字的抠，但是呢，除此之外，你要想一想到底，对吧？我这用来干嘛？学校为什么要这些东西？那么很重要的点就是说，你的这个文书有没有把你申请其他部分的一些学校可能会产生的问题，或者是没有回答到的地方，或者是为什么你要做这个事情啊，你要把它全部展现出来。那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所以 context 非常重要，就是你做这个事情，如果活动列表是说你做了些什么，你的 achievement 是什么，那么你的文书里面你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对吧？你的动机是什么，然后当然包括就是你怎么做的，当然有很多很细节的，可能啊，你这个活动看起来很大，但是实际上这里面你到底有多少的 effort， 对吧？这些都是可以通过你的文书来描述的。OK， 具体的问题啊，那么首先第一个问题是关于你的 leadership experience， 你的领导力经历，有没有呢？如果有的话，并且对你很重要的话，那么Please describe 啊，你是需要来描述的。第二个呢，是关于你的 creativity 啊 ，creative side。How do you express your creative side？ 就是我的这个创造力、创造性啊，我具有创造性的一面啊，有没有呢？很多学生是有的，那我怎么把它表现出来呢？这就是你需要回答的问题。第三个 ，What is your greatest talent or skill？ 啊，就是 talent or skill 啊。第四个，是关于 education opportunity 或者是 educational barrier， 两个写一个就好。第五个是关于the most significant challenge， 就是你的这个，长这么大，那么有没有遇到过一些很重要的挑战呢？那你是怎么样去克服它的？然后第六个是关于 academic subject。An inspiring academic subject 啊，那这个通常来讲是关于你的学术兴趣，以及你都做了些什么来发展你的学术兴趣。第七个，那么就是说你对你的学校、你的社区都做出了哪些贡献？最后，那么当然就是说除了这些之外，那如果你还有什么要说的，但是你发现前面那七个你都套不上，那么你可以放在这里啊，就是还有什么你很重要的品质、很重要的这个特长，很重要的 skill set， 是你想给 UC 分享的。那么就是基本上就这八个题。那么这八个题目哈，实际上 UC 其实它的这些题目非常的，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是非常的具体、非常的有方向性、非常的有针对性的。那么实际上其实这里面他问了很多东西都是就是其实他们很清楚，就是说我们想要看到的是什么，对吧？你比如说第七个问题，你对你的学校和社区都做出什么贡献，他们想看到什么，但他们就想看到你有没有啊，对吧？你有没有 take initiative， 你有没有参与一些这种 volunteer service， 对吧？当然我们不一定这个题目就一定要写 volunteer 啊，我们可以有很多不同的这个interpretation， 我们可以去有不同的理解。但是呢，就是 UC 这么问，当然其实他就这么意思，包括你的专业方面的准备，对吧？然后你比如说像前面的，这个 leadership， 完了你有没有这个相关的活动里面啊，你有 take leadership role 啊，并不一定要 title 哈，但是要 leadership role。包括 creativity， 你有什么就是这个creativity， 那
有些学生 do art， OK， art 当然 artistic， 你看他都很就是说得很清楚 artistically， 当然算了，当然除此之外你也可以是其他的。 Grace is talent or skill， 那么这个也是非常的有针对性，就是你有没有做你有没有这些相关方面的一些特长啊，就特别的技能啊，啊，然后包括就是第四个问题，你的这个significant education opportunity 啊，这个其实他问的就是你有没有参与过这种educational prep program 啊，其实说白了就是下校啊，所以你看他的这个问题真的都是和活动紧紧挂钩的。啊，你包括第七个问题，除了 volunteer service， 如果说你有一些个人的啊自己做的项目，真的是有 impact 啊到你的社区，那么你这些都是可以写的。如果说因为四个问题嘞，你要想回答好，那么首先你要有活动，你要有活动的底子。如果没有活动的底子，就会比较难一些。当然了，就说在我们现在申请的学生。就已经马上要申请了，对吧？那么我们现在可以做的可能也比较有限。那么这种情况下，那你像我现在手上的学生，那么就会想 ，OK， 那除了这些之外，我们再挖一挖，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但是针对低年级的学生来讲的话，那么我们可以看到是，就是说你这几年的这个铺垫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不然的话，到了眼面前就什么也没有啊。那就你这四个问题都回答都没有办法回答满，这就比较这是比较困难的，比较困难，不是不可能，但是就比较困难，就不是那么理想。OK， 最后啊，这个申请我们怎么来在申请过程当中体现这个美感，包括就是说其实就是提升咱们的这个竞争力。那我会觉得就是说大学申请的过程它其实主要是有这么几个挑战，就是一方面呢它需要创意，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又需要严谨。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你在写文书的过程当中你需要很多的创意，你需要就是各种天马行空，你要想创作，就是创作的过程。但是同时呢，因为这个大学申请又涉及到各种各样的这个 deadline， 各种各样的不光是学校录取的 deadline， 还有 financial aid 的 deadline， 然后还有学习你自己高中的deadline， 然后如果有面试还有面试，当然咱们 UC 不涉及到面试啊，如果有其他的这个学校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就是 time sensitive 的一个 project 就是一个也是一个项目管理的过程。所以既要有创意要有严谨，这两个嘛其实又一般来讲就是兼并又是比较难的。同时呢就是说又是一方面我们要保证质量，另外一方面我们都知道时间也要控制好，所以这又是一个挑战。最后当然就是一个整体和一个细节，这个也是就是我们在帮助学生过程当中反复要去平衡要去反复的要去看的文书改得很细改完了也不忘回头的再整体的再看一看，哎，到底这么多东西放在一起是不是 make sense， 是不是最好的把你呈现出来所以这些都是挑战吧。那也是就是说为什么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一步一步带着学生走。那么除此之外同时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的这个 approach， 我们的这个方式是怎么样的呢？那首先一个就是一个大局观就是我们不是说你上来老师帮我改看看这几篇 essay 吧，可以，我们可以这样做，但我其实个人是觉得这样是不负责的，因为如果就算你这四篇 essay 改的再漂亮，和你整体的定位不搭，那实际上是适得其反的就是反而会更加的 suspicious， 因为大学一看就是哇文书特别漂亮，再一看活动列表，再一看做的事情，完全是一个不同的人，立刻就露馅儿包括你文书写的漂亮，结果和你的申请的专业不搭那也没用，就是都是不行了。所以就是说整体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构思整体的一个大局，这个是我们非常强调的东西。那么除此之外就是个人品质就是最最最最打动人的其实就是个人就是个性和学生的这个品质怎么样来把它突出把它展现出来，这是很重要的，不是说生拉硬拽的去吹我有多牛多牛，那没有用
啊，你得通过故事，而且就是说你这故事里你还得就是说你不是吹的让人讨厌，对吧？你得是，哎，让这个招生官读了觉得，嗯，这孩子不错，这孩子我们喜欢，觉得能够 feel you 啊，能够觉得这个孩子能够 connect 啊，这是很重要的点。所以我们在挑这个故事哈，挑你到底要用哪个故事，用哪个例子呀，这都很重要。包括你的这个口吻、语气怎么样去表达。那么接下来当然就是团队协作啊，我们都不是说就一个人从头干到底，因为这样是是不全面的，因为就说一个人再有经验，实际上其实他都是会有盲点的。而且就说其实因为你想招生官其实他在阅读的时候你是一个陌生的，对吧？是全部都是就是 fresh eyes， 就是他们是不知道你的然后读。但实际上你像在我们在和学生过程当中啊，因为和学生就是很 close 呀，对吧？我们要很紧密的交流，实际上其实有的时候会入戏很深的。那么那你入戏一深了，那可能有些东西就忽略掉了。所以我们都是有大家团队大家一起看啊，我来帮学生改好，哎，我们还有其他的老师一起来看，可能他们又会觉得啊，这个地方我不明白为什么是这个样子啊。所以我们一定是团队协作，包括我们的选校啊，包括就是这个文书的这个立意啊。啊，包括最后啊，都是大家一起看啊。那么，因为，就是大家觉得 OK 了 ，OK， 那么我们才会放心啊，而不是说某一个人啊就说了算，然后就继续走。那当然，最后就是啊，精益求精。所以我们在，所以这就为什么你像针对，今年申请的学生，我们都是很早就开始了。基本上五月份六月份那个时候就开始了，就是因为这样的话就有充分的时间。那你像我现在基本上就是今年申请的学生，基本上 UC 都是好几稿了啊。如果没哪怕是没有，有的已经基本上定稿了，那有的就是至少都已经是改好几稿了。所以就我们要 make sure 有充足的时间，不然都来最后一刻才来赶。实际上我觉得这样就是对我们自己对大家其实都是，对吧？对孩子也是，也是不公平的。所以就是说我们是在这个有限的时间之内能够做到我们整个团队都 OK 为止。然后这里也大概给大家看一下，简单的看一下啊，因为时间关系，简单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 workflow。从我们一开始学生进来了之后，那么基本上我们就是有这么多步哈，会对学生有一个整体非常全面的一个评估。那么通过评估之后，然后针对各种情况，然后再进行下一步的建议，然后一步一步的走啊。那在中间的这个准备过程，包括提交之后啊，然后当然了，就说那么如果是针对今年不申请的孩子来说的话，那这个会当然我们就有更多的时间来 build up 你的这个 profile 啊，把活动啊该做的什么都安排起来，把这个学术规划该做的一步一步都做起来，这样到大学申请的时候就水到渠成了。OK， 好，那时间也不早，以上就是我今天讲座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OK， 好的，那今天呢我们就到这里了，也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那如果接下来有其他的问题想咨询的话，那可以电话或者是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微信联系我咨询。那如果您想要加入到我们的家长群当中呢，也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我来发邀请给您。那今天的讲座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大家的参与，也谢谢 Erica 老师今天非常详细的又是干货满满的分享。那我们下周六晚8点同一时间不见不散，大家晚安。